乌云剪头发，偷懒去喽。几天不见，小城的头发变这么长啦。嗨，小红。啊？你要去哪儿啊？我要陪星星去花太太那儿剪头发。哦，这样。干嘛？小虫小虫，我觉得你也该去剪头发了，和我一起去花太太家吧。不，剪头发要坐着一动不动，太无聊了，我绝对不去。好吧，那我们先去了，小虫再见，拜拜。嘿，好，开始投篮。其实小红的建议挺不错，小城是该去剪个头发了。进球吧！球，我的球！谢谢。小乌云，你怎么变这么大了？你身上的云是有点多，该剪一剪了。那你赶紧去找花太太吧。你太重了，飘不过去。别哭了，我带你去吧。你转过身去，我们出发吧。结果小城还是要去花太太家呀。小鱼，你真是太重了。不行，我得想想其他办法才行。嘿嘿，还好有飘飘云。终于到了。这队也太长了吧。花太太的理发生意真好，我们赶紧去排队吧。小城小城，你还是来剪头发啦？不是我，我只是陪他来的。小乌云，看你乱糟糟的，是该剪一剪了。小红，怎么会有这么多人喜欢剪头发啊？剪头发很有趣的。乌龟呀，头发长，花太太来剃光光。小树呀，剪枝条，变成圆圆的模样。小牛呀，羽毛长，剪完之后多漂亮。星星呀，剪一剪，清清爽爽多善良。小陈小陈，我们先走啦，拜拜。我的天哪，这朵乌云是怎么回事啊？花太太你好，快帮他剪头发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等等。这么大的乌云我一个人可剪不了，你来给我做助手吧。啊什么呀，帮我准备东西吧。好吧。你看看你这头发太长了，加上。舒服多了。好了，搞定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吧。是。首先开个大轮船吧。开船？不是先洗头吗？看好了，现在轮船出发了，鸣笛。大轮船开起来。哇，好有趣的样子。哇，出发。扑哧扑哧的声音还真像开船声呢。小心，海浪来了。大轮船开走了，小火车开过来，更有趣了呢。小火车咔嚓咔嚓的声音就像火车声。再吹一吹，梳一梳就好了。是，长官，我这就开飞机过来，小乌云吹一吹。飞机？
吹着气，其实只是吹风机，这样多有趣。小小数字来数理，发挥想象力。小小数字像话题，一起来玩笑嘻嘻。小乌云很开心，在向小橙他们道谢呢。不用谢，不用谢。再见。轮到我剪头发了，我还要开火车、开轮船、开飞机。好呀。剪完头发的我还是这么帅气啊！臭美。看来小橙已经喜欢上剪头发了。剪头发。妈妈带我去理发，我一点不怕。小小数字数一数，小小剪刀咔嚓嚓。吹风机呀呜呜响，头发在飞扬。长长头发变短发，小小脑袋大变羊。我们一起剪头发，乖乖坐好不害怕。剪头发。